我行我秀嗨翻天，今天我行我秀嗨翻天，然后替主播点点心，还有就是帮我勾勾直播通知，小哥们那个大晚上的啊，有没有想替主播暖床的那个什么的啊？那个，主播刚才小姐姐已经搁这里的热不行了，我都已经冷到不行了。然后，小哥们别忘把免费的小花花赠送。下面我跳第一支舞。自问自己觉得最得意的 party 干，偏偏在最活跃的时期感到精神涣散。中了 So cool that yeah, hot that yeah, let the lipstick jump the bright that yeah.小哥们，别忘了帮主播点点心。别忘了帮我点点心，点点心，才这么少，我这么卖力的跳才这么少，都跟刚才小姐姐回家了是不是？然后那个帮我勾勾直播通知，完了，肯定是都跟小姐姐回家了，刚刚跟那个小娜娜回家了是不是？你们。不要这么吝啬，是不是？
穿太多了，穿的多吗？大冬天的穿那么少，冻了怎么办？也没人给我买药。你看小哥们都不喜欢我。你朝鲜族，一半血统是朝鲜族，他们嫌弃我。不，娜娜是你们不懂，就内在，你知道吗？我们都要内在起来，你知道吗？然后谢谢小哥哥的礼物，你们别忘了帮我点点心，点点心。哎，然后我给大家跳第二支舞。就不嗨就不对了啊！这凌晨你说说你们一个个多无聊。
家都穿裙子，我没钱呀，我不得你们支持吗？然后那个小心别忘了点一点。你穿那么厚怎么关注？冬天了不穿好个，您穿半袖出去吗？然后那个记得那个小新给我送一送，才200多，我刚看刚才小姐姐都300多，今儿还是个新主播，求大家多多关注，然后点点直播通知。想杀我们就直说，我杀不了啊。那是什么？怎么杀？你是想让我什么工具呢？然后那个新进来小哥们喜欢今晚记得点点通知，还可以点点我行我秀嗨翻天，太厚了不？小哥哥，那你如果冬天穿半袖，我就不说什么了，你知道不？这是穿，还有谢谢刚才那个送礼物的小哥哥，想撤就早点，省得误上。您想撤可以撤，不拦着。但是我时间没到，不好意思耽误您几分钟的眼睛，但我时间还没到，如果您真想撤呢，嗯，可以等我跳完您再回来。还剩2分多，然后给大家跳最后一支舞。今儿是古典舞出身，所以最后有舞跳古典舞。别那么吝啬，小哥哥，小花花走一走，小心点点，谢谢。树下，风瘦太秀弹琵琶，风吹悠扬琴声慢慢飘动，吹到了俺家，炊烟一点点升华，山顶落日的彩霞，最后落下那一滴才是点睛的壁画。俺小小一点点心中花，揉成泪儿，凝成热情的山岩长发，老先生讲了泉中水墨丹青，花瓣落地也有声，青瓷砖瓦白日梦，飞过了另一个时空。我想问老先生，只怕想也没有用，青瓷白色一场梦，消去这情意有谁懂。自在树下，风瘦太秀弹琵琶，风吹悠扬琴声慢慢飘动，吹到了俺家，炊烟一点点升华，山顶落日的彩霞，最后落下那一滴才是点睛的壁画。俺小时候爷爷教我一点点心中的话，揉着泪儿和你煮着青梅上面的花，老先生讲了泉中水墨丹青，花瓣落地也有声，青瓷砖瓦白。